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北京时间2023年3月15日，星期三，欢迎来到财经能眼。今天这个节目呢，主要和大家聊一下突然发生的一个事情啊，就是美俄战机相撞这样一个事儿。俄罗斯的战斗机撞上了美国的无人机，在黑海的上空。那么这个事情呢，一发生呢，引发了全球的高度关注。我们知道，俄乌战争以来全球最担心的一个事情是什么？美国和俄罗斯直接开战。那么这个事情呢，这个战争呢，可能就会直接演变成世界性的大战，所以全球高度关注。金融市场上的反应呢，也是非常剧烈，美股呢也是短暂的大幅度下跌。当然后面呢，因为由于双方澄清了，所以又有所反弹。我们先看一下这个事情是怎么回事。根据媒体报道呢，一名美国的空军指挥官称呢，一架美国的 MQ-9 无人机在14号的时候遭到了一架俄罗斯苏27战机的拦截。美国无人机呢在被击中之后坠入了黑海。美方称呢，事件发生区域为国际的空域。事情刚刚发生的时候俄罗斯的国防部对此没有回应，所以全球才会紧张。俄罗斯的消息报援引知情人士消息称呢，说确实发生了与美国无人机有关的某种事件，但是否有俄罗斯的飞机参与其中，目前还没有准确的消息。这是撞击刚刚发生时候的报道接着呢，过了1-2个小时左右俄罗斯的国防部就开始发了一个声明。声明称呢，14日早上，俄罗斯空天军的空域监控设备在黑海水域的上空发现了一架美国 MQ-9 无人机正在向俄罗斯国家边界方向飞行。飞行过程中呢，该无人机关闭了应答器，侵犯了为俄罗斯特别军事行动所设立的临时空域使用制度所划定区域的边界。该制度呢已经通报给国际空域所有用户，并按照国际的规范予以公布。俄罗斯的国防部强调了，为了查明入侵者的身份，俄防空部队执勤的战机紧急升空。当天9时30分左右，MQ 无人机由于大幅度的机动导致失控，逐渐失去高度，并与水面相撞。俄罗斯战机在此过程中未使用机载的武器，未与无人机接触，并安全返回驻地机场。所以大家看看美俄两国的声明呢，其实出入是非常之大的。按照美国的说法是，美国的飞机是在国际空域上飞行国际海域上就是黑海上空。那么俄罗斯说这架飞机这架无人机是朝着俄罗斯的边界飞去，俄罗斯警告没有应答。那么这一点呢，是双方存在的一个很大的分歧。另外一个分歧就是这个美国的无人机到底是怎么坠毁的。按照美方的说法呢，俄罗斯用苏27给撞下来的，而且美国是紧急召见了俄罗斯驻美国的大使。可以说这个事情呢，美国的态度是非常严厉的，就是确认是俄罗斯的战机撞了美国的无人机。但是按照俄罗斯的说法，美国的无人机不是俄罗斯的战机撞下来的，是他自己出现了问题，然后撞向水面，然后呢就坠毁了。这是俄罗斯的说法，俄罗斯没有使用机载的武器。那么对于这两种不同的说法，你到底相信谁？那么就我根据一贯的判断根据俄罗斯和中共这两个国家流氓国家一贯表现的判断，他们的说辞呢基本上是不太可信的所以我觉得俄罗斯战机撞下美国无人机的可能性还是高很多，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美国的无人机为什么无缘无故会出现故障呢？自己往水面撞，是出问题了吗？美国的无人机不至于差成这个样子，对不对？所以俄罗斯的说辞我觉得明显是撒谎，很可能呢，要么是机载武器打下来的，要么就是他的战机撞下来了。这两种可能性呢都非常之高。目前这个事情呢，双方是各执一词那么这个事情还没有完，因为现在美国在召见俄罗斯驻美大使未来双方还会就这个事情呢展开新一轮的较量。而且从另一个角度来说美国在这个时候没有必要让自己的无人机去侵犯俄罗斯的领空，对不对？为什么呢？因为俄乌战争目前乌克兰是非常有利的一方。如果美国真的想卷入这个战争的话，战争的初期就应该卷入了，不至于说乌克兰有这么大取胜的把握的时候再参与进来，他也没有这个必要所以很大的可能性呢，就是俄罗斯在故意找茬，在找美国碰瓷。
这种概率啊应该是更高一些。这个事情呢也给大家提了一个醒啊，就是说在俄乌战争的时候啊，如果其他的盟国在附近的一些军事设施啊，非常容易受到攻击，非常容易被碰瓷者找茬，然后指责你参与到战争里面去了。万一俄罗斯呢到时候狗急跳墙啊，想把战争扩大的话，找个由头啊，就对欧洲或者是美国开火的话，那么这个事情可能就会越来越麻烦，变成一场真正的世界大战。当然这种可能性呢也不排除。所以美俄啊战机相撞这个事情呢，现在全球也是高度关注。俄罗斯是否还会继续向美国或者欧洲的其他设施开火？那么如果继续像这样攻击的话，那么可能就会升级成更大规模的战争，这种可能性呢也确实不排除啊。而这几天呢，根据国际媒体的报道啊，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呢马上要访问俄罗斯，而且呢在访问俄罗斯的前后啊，很可能就会和乌克兰的总统泽连斯基进行一个会谈。当然会谈呢也不是面谈啊，应该是通过电话呀或者其他的途径沟通。我们知道之前呢，乌克兰的总统泽连斯基呢也是呼吁和习近平会面，和他会谈，习近平一直是没有回音。中国呢算是给乌克兰呢做了一个答复，他如果真正的想要作为一个调停者的身份呢，调停俄乌关系的话，那么和双方元首的会面可以说是必不可少的。那么习近平访问完俄罗斯啊，肯定是探一下俄罗斯的口风，摸一下底线，然后再跟乌克兰总统会谈。当然对于他的所谓的这种调停呢，也不要抱有太高的期望，因为前段时间呢他提出的那种和平方案基本上都是站在俄罗斯的立场啊，向乌克兰施压，站在这样一个角度，乌克兰呢也没把他当回事儿。那么习近平如果这一次真的调停的话，也不要指望他能调出个什么东西来，就中国的这种屁股歪向一边的调停，可以说不会有什么结果啊。当然了，这个动作习近平也只是向国际社会表明一个姿态，表明中国是在俄乌战争处于中立者这样一个角度。但是全球有几个国家会信他，这个就不好说了啊。好，今天节目就到这里，请大家随手关注我频道、转发、点赞，谢谢大家收听，再见。